大王子啊，你吃饱没有？还闻啥呀？妹妹，那妹妹已经胖成球了，胖球胖球。大妹，毛也再亮，油光再亮的。他有两个吃货在吃呢。啊，四喜，四喜，你咋不吃啦？吃完饭以后，悠哉哉的一个个，妹妹，今晚还没吃饱呀？那去吃点去，那上还有呢。就晚上总是多弄一点，然后半夜他们还会去吃，一个个都得加餐，不加餐都不行。我给你拿去吧，啥都能听懂。妈呀，我说去给你拿，你就在这等着，妹妹。咱们，我说去给你拿，你就在这等着。对，你刚才不是吃过了吗？胖的，你看这，刚才吃过走了，然后非要还要吃，没吃饱，两种猫粮拌的罐头。小四姐又来吃来了，这么小的罐头，六只猫三瓶一次。胖子啊，你吃饱啦？你也不能吃完就睡呀，活动活动呀。看这蓝妹，刚才吃大半碗，这回又吃这么多。妹妹，你不减肥啦？胖虎，你刚吃完饭也不起来活动活动吗？你看你的脸啊，大成啥了？一说你就装没听见一样，胖虎，起来活动了。胖虎，团子，你终于吃饱啦，四喜，四喜，你吃饱了吗？那蓝妹要吃真多，到处埋，藏起来，晚上接着吃。哎呀，这不是埋啥呢？埋空气呢。妹妹，你埋空气呢？埋上没有？埋上了，心满意足了。那去那儿埋埋。哎，大王子，说你呢，你这干啥呢？大王子，他毛。脖子下的毛长了一圈儿，大狮子一样。这个咋整？又吃去了。那为啥不胖呢？咋能不胖呢？